为了看业火乱停车，云林县政府在昨天晚上在西螺大桥释放了600秒的高空焰火，替双十国庆暖身。没有想到，竟然有大批的民众为了观赏焰火，就把汽车停在对面的西洲大桥上，整排路肩变成了大型停车场，甚至连机车道都占用。高空焰火璀璨夺目，吸引大批民众拿手机拍照，还不停赞叹。但他们观赏的地点却是在这。西洲大桥路肩停了整排汽车，打着双黄灯，数一数超过30台车，像是来到大型停车场，所有驾驶都下车挤在护栏处，汽车直接大喇喇停在桥上，不顾其他车辆通行，当起路霸。警方接获报案，来驱离赶车了。被劝导的车一台接一台往车道切，喇叭声四起，险象环生。我们要离开，然后车子一直冲出来，就会他会撞到。云林县政府在5号跟6号周末两天举办西螺大桥义阵文化祭，释放600秒的高空焰火，替双十国庆打头阵。民众为了抢看焰火，把车乱停在桥上，路边都是车整排的，但是警察有过来劝导，但是后来又有车子停在机车道，所以就是警察又过来赶。桥上就是车子啊、机车啊在过的、啊，然后他们整排停这样就是。太安全。从西洲大桥看焰火是绝佳角度，但不是特殊状况，桥上可不能随便临停下车，处新台币有300元到600元的罚款。西洲大桥横跨彰化跟云林两个县市，警方出动两个分局警力赶人，但桥上毕竟不是合适看焰火的地方，民众违停行为已经影响交通。记者郭正义、戴龙茂、云林、彰化报道。